农耕在生产的过程当中，还是要特别注意环境的保护。花莲一名有农友合法向花莲县政府申请液态有机肥浇灌，期盼能够让作物丰收。不过近日因为他在农地挖坑除放，经太阳曝晒，液态肥不仅是狂冒浓稠的泡泡，更是散发出了浓厚的恶臭，让附近的居民闻到是食不下咽，向县议员检举，要求县政府说明。因为农地贫瘠，合法向花莲县政府申请液态有机肥浇灌，期盼能够让作物丰收。不过近日因他在农地挖坑储放，经太阳曝晒，液态肥不仅狂冒浓稠泡泡，更散发出浓浓的恶臭，让附近居民闻到是食不下咽。哇，这个草啊，对啊，都湿湿的。对啊，这连那个都没有，我觉得这个可能。县议员庄之才日前接获检举，指出凤林镇环保科技园区不到2公里的一处杂草丛生农地，遭人倾倒大量厨余，浓浓臭味随风飘散，让5到6公里外的村民都已经闻到受不了。对，就是因为有农民闻到臭味才来跟我检举嘛。嗯，那我今天才现场看呢、啊。嗯，哎啊，这真的是不合法的、啊，因为毕竟这是农地嘛。你没有申请，怎么可以掩埋这些厨余呢？这废弃物呢？这污染水源呢？环保局废弃物管理科长张华玉指出，未来会要求农友不能储存有机肥，并辅导以正确的方式混水浇灌土壤。若屡劝不听，以及违规等等确切事证，可依废弃物清零法开罚。说明它不是厨余啦，它是已经处理过的液态有机肥这样子。那液态有机肥本来就是可以拿来浇灌的，因为我们有按照农委会的那个公告检测的方法跟标准去做采样跟检验，是有符合液态有机肥的标准，所以它是可以拿来浇灌的，但是是不能拿来储存的。如果要用储存的方式，其实要另外跟我们做申请，然后我们还要做审查。所以最简单的方法，其实我们都跟农民说，你就参配好，然后直接要做浇灌或者整地覆土的动作这样子。那我们这个都有定期在追踪啦，所以这个民众的部分我们会再加强的再做辅导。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